蝗虫。老人啊，你说什么？然后石龙子就是，那摇滚蝗虫，摇滚蝗虫就是我不知道摇滚，早都忘了，谁记得摇滚蝗虫的声音是什么？我只记得溜溜猴的，溜猴跟你被刺客打了之后，那攻击力比较低，打太久了，打太久了，打太久了吧？怎么又回到 RO 超老梗了？我们继续讲，把该讲完好不好？那就只好，老千出来啊！像我现在打的，大嘴鸟死掉了。大嘴鸟死掉就是一个人喝水然后呛到。天使什么？那个法术哦，那个是什么？天使之刺不是？就是你就过去打帮佳佳，然后如果是祭司的话就是，buff 的声音有必要记那么清楚吗？肯定。天使之上臂，当，好信哦。哦天！还有什么？还有什么？叮叮叮，巴拉巴拉巴拉，那是铁匠。想不起来了，全部。我全部都忘记。这定成大陆寻奇，那你就 cast 一个 buff 之后再 combo 大陆寻奇。帮佳佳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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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风雨千年路，我想万里情。我想被 buff 的人已经出城了吧？要越来越小声。出城了。那个啊，之后不是出了一个那个什么职业，什么吟游诗人啊？他不是有什么苹果的吗？伊登的苹果还是什么的？谁知道啊？我根本被别的 buff 盖过去了。江山万里行。旁边有一个祭司走过去，直接盖掉那个音效。有溜溜被音速投掷的声音吗？有个音速投掷怎么样？为什么还没死？超烂的刺客，溜溜猴还不会死，都连了刺客，溜溜猴还打不死，超烂刺客，拿短剑的刺客，白痴，还没暴击，还没暴击，没有吧？音速投掷不会暴击吧？可以不要讨论这些东西吗？没有玩 RO 的人会一头雾水。我跟你讲，这边已经有很多观众那种年纪，我看小于几岁啊？不可能啊，一定都有玩。有人连 RO 都没听过的，应该有听过吧？有听过吧？然后还是有在打广告啊。有人没有玩过 RO，这边很多啊，我没玩过，当然有可能啊。我也没有玩过啊，其实。有没有玩过？其实我没有玩过啦，因为我的年纪就是没有办法，刚好没办法接触到 RO 这样。哪有啊？你都已经60你的年纪没办法接触到 RO， 是因为 RO 出的时候你已经听不见了，所以你也不知道，你也不知道音效是什么。大金狗才不是，你 RO 出的时候，你耳朵已经听不见了，也不知道音效是怎样。对啊，那你听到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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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，傻小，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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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。当当当当当！哦，好厉害哎！马上就有人知道是肥羊，好强哦！我觉得有玩的人应该都会被那些城里的音乐洗脑。可是我玩RO都关
背景音乐。我也是，所以我就是晚上很晚。罗达哇已经他妈够吵了，还要背景音乐，我开什么玩笑啊？对，去玻璃岛一路上都在吵，真的。天哪！然后一到孟罗克一出南门就，就这样吵死了。然后有沙漠上，蛋壳小鸡，超像。然后摩卡没有办法学，摩卡太难了。白痴，好吵哦！我好想放一个饭回去把他们全部杀掉，对不对？真的超受不了。从孟罗克南门一出去，吵得跟什么一样。之后怪还会讲话，吵死了，一直洗屏。对啊，麻烦死了。后来我跟你讲啊，为什么后来没人玩？就是因为怪会讲话，他妈的没有人要玩了，吵死了。是吗？怪讲的话比人还多，因为人都在挂我。是那个时候刚出口袋情人，我玩的时候是口袋情人的时候，然后那个时候刚可以养宠嘛，然后我不知道是改到哪一版之后，就是你喂一直养到非常亲密的时候，它就会开始讲话。然后我那时候养玻璃。然后玻璃又很贵，又吃苹果汁，又要去做，又很麻烦。就我想超细心照顾，当儿子在养。然后养到终于非常亲密，开始讲话，太吵了，把它丢掉了。喂，希望有一天烧饼如果讲话的话，你不要把它丢掉。对呀。月夜猫，月夜猫是铃铛的声音啊，就是。那是钥匙吧？哎，就是也不是啦，当当当当，玻璃，玻璃，死掉了。你直接被秒，超！而且玻璃就有那种打玻璃王，有没有？打玻璃王然后那个，然后你把玻璃王干掉的时候，所有的玻璃都一起死，然后它就会。然后打了，然后叭一直撞你之后，然后就会那个停住，然后玻璃就一直抽动，然后等那个好之后就是，屁啊！真的，因为他们全部玻璃会一起死啊，然然后就会啪这样爆超大声，好恐怖。